Hello，下午好，来，欢迎大家准时收看表弟好主意现场烹饪直播啊。今天晚上做的，这是做什么？晚上的啊，晚上深夜出发，这个是做什么？萝卜蛋糕啊，萝卜蛋糕啊。请问这里是？来 ，Thank you Lily， 你50颗星，来 ，Thank you， 谢谢你。来，下午好，请帮我们多多分享哦，谢谢支持啊 ，Thank you very much。等一下啊，太无聊。Quite late home。Coco, thank you， 谢谢你的50颗星赏。谢谢欣赏。来，我是第一次，自己绑的。之前是我帮那帮我绑的。没有，你这个鸡腌什么东西没有讲啊？什么都没有讲。等下没有，等下我再腌过了。OK， 这个做示范的是。等下要教大家怎么腌制这个鸡啊。是不是对不对的、啊？绑 SM。差这里的，差那边。只有你明白吧？我们这里什么都不会啊。来 ，Pauline Fong，Thank you， 45颗星。应该差这里了 ，Sorry。Candy Lee，Thank you， 45颗星赏，来，谢谢。掉星星给表弟啊，谢谢你们。驾驶啊！因为有时第一次是用自己手做啊，今天看人家做。看人家做不学习啊？不是不学习，你看了很多次，你都未必会的。Good evening, I'm new here. I'd like to see your life. Thank you， 谢谢来。他是要插到肉啊？不让他你该插不对吗？不懂那个。我感觉差不对，我现在插在大腿下去看。修本处 ，Thank you， 50颗星赏，来谢谢、啊、，Thank you very much。我们目前有290颗星赏了。Amy Liu，Thank you， 45颗星赏。Miu Hong Chu， 45颗星赏 ，Thank you。Sao Lai Do，Thank you， 你的星星。你来，我这样你会吗？你要不要打电话求救一下？不用了。来，江丽珠，谢谢你的45颗星。刚才我的差是对的。May Wan Chong，Thank you， 45个star，谢谢你们。不好意思啊，稍微等一下啊。来，等一下，等一下教大家怎么腌这个鸡啊。嗯。它只是要试，你要烤的是不是？对，要整这些来烤的，这样烤很香的。这只鸡多少公斤哦？啊，有1.2嘛，就是1.5哟。啊，1.5公斤的鸡啊，差不多1.6了。1.6啊，买的太大只了。Yapo He，Thank you， 45颗星，来510颗的了，我们这里。来，以令丽 ，Thank you， 75颗星，谢谢你支持，来，谢谢支持，Thank you，Thank you， 来。我现在做不出了了，表弟，这样子，手忙脚乱了。手忙脚乱啊！哎，下午好，谢谢支持。可是你以为你都会了啦，因为你没有去做过那个。不如你明天来考了。不可以啊！应该是你用锅来考啊，现在。差猪块。对，我差这点。锁住它先。很重那个。那个什么腌料那个味道 ，turmeric 啊，黄姜粉的味道这样。姜葱。1.6 chicken is big。对。新鸭蛋 ，thank you， 你的50颗星赏。处理啊。送 Anna，thank you， 45颗。哎，今天很多人送星星给你呢。嗯，我。对啊。对。对不起啊。哎呀，这样啊。就是少做是这样的东西，都要骗出来。叫维拉帮你拿。这样的我可以。
Bernice Dan, thank you， 谢谢你的星星，谢谢欣赏啊。OK， Patsy Dan， thank you， 白五颗星，哇 ，thank you， 谢谢支持，谢谢支持，来，反来反去会变红。下午好，刚进来，来，我们也是刚刚开始报了，还没有开始介绍这个鸡要怎样去腌制啊。你看这个，你看手黄黄的，嗯，很姜粉啊。所以要绑住他的双腿啊。嗯。OK 啊，都绑到啊，都没问题啊。是啊。你在犹豫什么？Thanks God, it's Friday, DGI FR. Thank you 啊。Pay John Dan, thank you. 45颗星赏。Shirley Dan, thank you. 你的75颗星赏。Nyoling Chu, 谢谢45颗星赏。哇，已经超过1000星赏。你还没有开始播一些。白姐，白姐，白姐，等一下。Wang Yuqing, 75颗星赏。Lily Tang, thank you. 你的星星45颗。啊，表弟还没有开始啊。这样快就给星啊。表弟要开始了，米奇，你帮你爸爸忙啊！我这样帮啊，我一点都不会了，啊，他会的，他进来不会了，我们身边没有人会了，会了，就是说 ，OK， 这个山南叶啊 ，Kevin Wong，Thank you， 四十五个星赏，塞不进去了，塞这里，塞屁股吗？屁股没得塞了，塞你，这里，看啊，其实这里已经有腌了，看它那个。啊中间那个 Grace Chang， Thank you 45个星赏。Raymond Chong， 谢谢你的75颗星赏，来1325颗了，来谢谢你们支持，来今天有送星星是 Facebook 有送大家星星的、啊、来这个斑斓叶几片啊，这三片，三片的斑斓叶，三四片啊，塞进去就是了、这个、这个是它的吃盘啊，很难，我会影响到它的转动啊，对 BBQ 鸡根啊，今天、嗯BBQ 斑斓鸡根 ，OK， 我们现在放进去，它会被转到，转不到的话，我就要做另外一个，就放弃了，啊，没有放弃。等一下，我们会教大家腌制这个鸡啊，嗯，这个太高太肥了，这个鸡太肥了，怕吃，那你不会买小只一点？不行，我怕这个鸡翅膀会顶到，还没拿出来。没有得开了，没有得开了啊！你要宽住还是有得开了？你一个高一个低耶，那请我看看，还、啊、看没有路，看不啊？那个洞在那边空间。聊，那、啊、看没有路，真的。哇 ！Angel Ang， 谢谢45颗星，拿回本了，对，回本了啦。Alice，Thank you， 45颗星，来，谢谢你、啊。哎呀，这样可以了。Mickey， what is your father playing with the chicken？ 来，我们用这个 air fryer oven 啊，来烤这个鸡啊。Lee Wong, thank you, 45个星。看一下，你看，肮肮脏脏。烤鸡啊，啊，这个是chicken function， 它是200度30分钟啊，220度啊30分钟。嗯，可以吗？我搅到啊，因为那鸡翅膀开那个。Rookie Chi, thank you， 谢谢你的45个星。那鸡翅膀啊。OK， 烤30分钟啊，220度啊，上下火啊，应该没问题吧？哎，你没有这个上下火了，你是下上火吧？没有，他自己设定好了，他设定好了这个，他设定好了，他上火吧？好。OK 啊，没有什么，应该是没有什么了啊。啊 ，OK 嘞。我是怕那个鸡翅膀，你鸡翅膀很好啊，我怕不过那个转不到啊，因为这不是转这啊，你担心什么？你可能一太阔吗？你要顶住，一直顶住，一直顶住，没有顶住了。鸡翅膀太松了，拿出来先了啊，剪掉它了，不用了，可以了，都转着，再转着到，转到啊，等下 ，OK， 它是水的，但怕转不过来。帮我注意一下。Thank you， 你45个星，来，他是怕他的鸡翅膀转不到啊，绑这鸡翅膀就可以了。来，我们不用绑了嘛。来，我们现在我教大家如何调那个。对，腌制这个黄姜鸡啊。
这个翻蛋。姚弟父子，大家好，我又进来了，也分享了，谢谢啊、来，谢谢你进来。而且我们拿了只鸡。Hi, Liu Mi, thank you, 45个欣赏。啊，我要吃鸡。啊，鸡不要买太大只啦，因为这个鸡如果要买小只一点。他要买到很大只啊。太大只了，太大只，明天这个就麻烦了。它、啊、又软了，因为这个不是，就是冰场的，我就是去到罗斯利看到借冰的，拿两次上来。对，拿牙签固定鸡翅嘛，来也行啊。啊，不要，没有想到没有。IV up, thank you, 45个欣赏。来，目前收到的星星啊，有1700颗了 ，thank you。啊，牙签掐了，你拿出来。啊，用牙签掐了。OK 啊，我们用牙签来看啊。不要拿牙签掐，那个钩钩拿上来。这个啊，来，一只鸡就可以弄到全家人不得空啊。来，啊，牙签来一下，啊。拿牙签来就是了。哎，拿牙签来。对啊，我就上次我也是拿牙签掐。来，下午好，下午好，请把我们的视频给分享出去啦 ，Thank you very much 啊。So， 我那个黄姜味就出来了。嗯，很像那个沙爹的味道。就是，我用沙爹，我用沙爹的 concept 嘛、啊、去做那个板蓝鸡啊。表弟 can use the sa de stick 啊，我们用那个牙签啊，有叉颈嘛。啊，味道很香哎，这只鸡你们可以一定要试下做啊。哎，老板有没？谢谢你的。45个星，乌浩恩 ，thank you， 45个星。What is idea bed for chicken bed for air fryer oven？ 最好是要什么 size？ 1.2 kg 呢？1.5 kg 以下了啊，因为我们如果 below 1.5 kg 啊，因为少过1.5 kg 了。这个鸡是。江一炫 ，Thank you， 45个星。这里呢？这里。罗 Amy，Thank you， 75个星，谢谢你。所以我们为什么固定那个鸡翅膀呢？就是它烤的时候，它就有空间给它转啊，就比较顺一点了。不然就顶到底顶住。来，做黄姜类的就是这样子啊，黄黄的。你要不要沾一点黄姜汁下去？嗯。I think need to use satay stick 啊。Else no okay, long enough to pin tail， 用线绑起来。啊，用线也是可以啊，但是这样可以了，用牙签缠了，它就不会卡翘了。I have not used newly bought air fryer oven. Lost halfway, can stop. 啊 ，then I no so worry. 啊，对啊，你可以 halfway 可以 stop 啊。OK， 现在很容易哦。chicken。You need the chicken. 啊 ，chicken， 它 auto 帮你 setting 了啦。Nice, okay 啊。Okay. Yeah, great 啊 ，thank you 啊 ，for idea 啊。Everything goes smooth 啊。嗯。来，顺顺来啊，发啦，来啦。来听啊，红啊，来继续来。来继续来，继续来。来，快来。来 ，Cindy， 继续。Cindy 咯 ，thank you， 45颗星啊，来。谢谢。好，谢谢，来。马上精神了我。哎，表弟大和大家中午好。吓我了、啊！来，表弟，感谢感恩你分享和直播。啊，因为最近比较忙，没有时间看到你的直播。好彩，隔天还可以看到你的分享的。OK， 这个鸡已经洗好了，然后现在我们要腌鸡啊。谢谢你来，我要腌鸡。OK， 来教大家讲腌制刚才那个鸡啊，很香啊，它的黄姜味真的很香。OK， 这里啊，我已经搅了啦，姜20g， 20g 的姜，葱头子50g， 葱头子50g。啊，那个啊、那个那个。这个两汤匙，什么两汤匙？啊，斑斓叶子。OK， 斑斓叶子两个汤匙啊。啊，重复再讲一次，这样。哎，20g 的姜，20g 的姜啊，30g 哎，在50g 的那个葱头子50g，嗯，两个汤匙的斑斓叶子啊。啊，对。来 ，Ken Xiang， looking good， 谢谢你45个星啊。嗯 ，Thank you， Thank you。把鸡翅膀给吃掉，切掉没有了？我们没有切，我们绑着啊。啊。黄姜粉啊，鸡汤匙。你家里还有那吗 ？Ken Sun Show，Thank you， 45个星。三汤匙啊，三个，这个是汤，这个汤匙。三茶匙，三茶匙的那个。我是大茶匙。什么粉来的？都四茶匙的了。
给到四茶匙。OK， 来四茶匙的黄姜粉啊 ，turmeric powder， 4 teaspoon 啊，四茶匙的那个。煎吗？四茶匙。OK， 黄姜粉啊，然后这个是什么粉？看一下，看你会吗？你也要读给我听吗？嗯。这是什么粉 ？Big value。没有写。这是什么？这个是Support。那个盐西啊。啊，盐西泡的啦。啊，盐西。啊，盐西啊，隐晒啊，隐晒粉来的这个盐西粉啊。OK， 多少个茶匙？两茶匙。两个茶匙的盐西粉啊，所以你可以 screenshot 啊，有英文名，有马来名啊。这个是大茴香。怎么你用的又不同的牌子？大茴香。OK， 大茴香啊，多少茶匙？两茶匙。OK， 这是两茶匙的大茴香啊，两茶匙啊。两茶匙的小茴香。小茴香两茶匙。两茶匙的小茴香啊。啊。那胡椒粉一茶匙。OK。胡椒粉一茶匙啊。嗯。鸡精粉两茶匙。鸡精粉两茶匙啊。这个欧文太好用了，来，你们可以试下做啊。2、3、4。这是糖啊，12茶匙，12个茶匙的糖 ，OK，Jesslyn Lau，Thank you， 45个星赏，来我们突破2000了，2143颗，今天怎么这么多嘞？啊，我不懂啊，今晚煮鸡大餐啊，你要做两只，一个做示范啊，一个示范啊，盐，八，有没有？这是糖的啦，啊，12茶匙的糖就是了啦，就是跟那天的那个差不多一样的哇，盐我放一茶匙啊，来一茶匙的盐，盐一茶匙。那么我们的这个鱼露 ，fish sauce 鱼露啊，冲吹碰，谢谢你45个星赏，来下午好，鱼露，来 Susan Lim，Thank you 你的68个星啊，哇，谢谢，老爸了，来鱼露一汤匙半，一个汤匙半的鱼露啊。OK， 就是江南我们。微青葱 ，Thank you， 45个star，谢谢。我们就是这样的，跟他搅拌一下。搅拌啊。阿霍蛋 ，Thank you， 你的星星75颗，哎，这个鸡是辣味的吗？没有辣味的，它是有黄姜味。黄姜味啦，我都没放辣椒啊。黄鸡跟 for Mickey supper， 哇哇，吃不完啊。我们放一点在里面肚子里面。OK， 放在肚子里面呢、啊，烤一烤一下。慢慢会烧一下。以令没令，谢谢你的45个星赏。就是我们这样啊腌哦，至少要腌几个小时啊。哦，这个真的是要很久啊，不可以随便10分钟、20分钟的啦。这个至少2个钟、啊。刚才我那个是腌了1个小时了。啊。之前那个。At least 2 hours 啊。对，最少一个小时，最少越如果越久越好，四个小时以上 ，overnight 是最好啦。最好 overnight。啊，但是腌料只是我们要。阿初春，Thank you， 45个星。Jane In， 谢谢你的45个星赏，谢谢你。OK， 这个腌制啊，你可以话你就放久一点，可以话就 overnight， 都 at least 2个小时啊。嗯，就是腌料2个小时，来啊。OK， 我们酱料数不清啊，酱料超多的。是啊，香料不是酱料，是香料。香料啊，这个鸡就是很香啊。这香料抽上来先。啊，东西实在多，你看，一个夹夹可以夹完全部啊。OK， 现在我们做的就是来，请帮我们大力的分享啊！我们2400颗星了，来，谢谢你啊！谢谢谢谢啊！这样没有烤箱就没有办法做这道菜喽。是啊，那么你们只是做那个沙爹鸡喽？沙爹鸡啦，没有话你就是 BBQ 也行啊，你就是开火来，这样子来烤一下就可以了，也是可以啊。或者你是做那个什么也是可以。Overnight better yes。对，请问表弟，那天冬瓜煎蛋那个炒锅去哪里？那个直播下单这里啦，我们这里就有得卖了。冬瓜煎蛋那个摆杠的啦，摆杠我这里有。那今天我会做除了那个我们不用理他了，半个小时我们再去看啊。来，现在我要做两个菜，就是第一个是第一个就是炒那个炒方便面，所谓方便面就是即食面啊，快熟面啊，快熟面啊，麦吉面啊，那我是拿韩国的面来炒。第二个我们要做的是
不带，不带啊，不带炒虾，不带炒虾啊，不带炒虾。好像我有个爬虾球，但是今天我炒的虾，是明虾啊，明虾不过小只的明虾，你不用太大只啊，小只明虾，因为不带小小粒嘛，小只的明虾也可以有了。OK， 明虾，啊，那把它的，我是头尾留住，头尾留住啊，中间这样就是中间去壳啦，啊，去壳。啊，你当然也背后也可以开一下，不开也可以啊。哎 ，can use chicken wing instead of whole chicken。啊 ，chicken wing， 你可以用，可以 chicken wing 可以，但是 chicken wing 不能这样弄 ，chicken wing 它有另外一个 accessory 了啊。chicken wing 就不一样啊。啊，你哎 ，chicken wing 你可以，也可以只是鸡翅膀罢了，没问题、啊。chicken wing 你可以放在这里去，转也是可以。用这个来转啊。啊，可以。当然 ，chicken wing 你也可以，它有一个。有一个啊，有你可以放在上面，放在上面烤也是可以，嗯、啊，也是可以。OK， 期待这支成品的鸡啦，五十分钟啊，现在有二十二分钟啊。OK， 来，我们现在就做了，就是啊，来，等下我炒一个方便面啊，四十五个星啊。这个方便面就是这种妙炒，就是很奇怪的啊、哦，就是说我今天没有炒肉了啊，就是素食了。如果素食者的话，你可以不要葱喽、哦，啊，你看我就是今天用。大葱、洋葱啊，洋葱、青葱、红萝卜，你看这是五色，哇，五色，还是金瓜切丝 啊，对，然后有大葱啊，对，对还有红辣椒、萝卜的 啊，这个是最后我教大家教什么要炒啊，好啊，这个等一下来做，来、啊、，Jenny Lim， 五十个星，谢谢，来 ，Mary Lim，Mary Lim 问你阿问呢、啊，没有阿问可以用 Air Fryer 吗？啊，我这是阿问来的，啊 ，Air Fryer 烤啊，啊，啊。哦，我不知道，可以应该可以吧？变成说 FIA 是哪一炸了？不是来烤了？它是炸了啊！来，我洗一下。陈素贞 ，Thank you 四十五颗星来。夏一应 ，Thank you 四十五颗星。请问表弟可以看一下鱼露什么牌子吗？可以啊，我们鱼露是这个牌子啊。它是越南牌的，你可以 screenshot 啊。On KY 三十五 ，OK， 这个应该是牌子来的。这个鱼露是非常好的鱼露哦，它的味道很浓。But that is my favorite。你用了这鱼露就不会用别的鱼露了。哎，对不起，我比较现实啊，没有送星星给表弟啊。今天单买产品啊，回馈表弟家人啊，来谢谢、啊。哎呀，谢谢谢谢。好多人送星啊，对啊，今天很多人送星啊。Thank you, lady, like and share。来，再帮我们分享啦、啊。来，今天我们现在炒的炒不带啊。明天是初一啊，明天初一啊。啊，嗯，谢谢、啊。OK， 明天初一，你们这个方便面可以这样来炒哦，啊，但是你可以放那个酱油来炒也是可以。来，今晚有深夜厨房做什么啊？萝卜蛋糕。萝卜蛋糕啊。萝卜蛋糕，啊，已经做好了，萝卜蛋糕已经做好了，好吃啊。好吃啊，那个好吃。来，臭豆炒虾，米奇要吃多一点饭啊。臭豆今天没有饭啊，吃方便面啊。我们去吃面吃虾。来，我们这个虾，我们这个。OK， 来，我们现在在炒面啊。炒虾。炒虾先啊。OK， 这里我有我这个是红辣椒来的。红辣椒怎么会这样子的、因为我叫红辣椒，也带一点红。红辣椒我这么样子的，你真的厉害。里面有放了一点姜。什么姜？姜啊，姜是姜有二十 gram 的姜。二十 gram 的紫姜。啊，这个、辣椒 OK， 辣椒五条，红辣椒五条。红辣椒五条。啊，那么三十 gram 的葱头籽，二十 gram 的蒜米。OK， 二十 gram 的蒜米，三十 gram 的葱头籽，还有那个紫姜多少 gram 啊？紫姜多少 gram？ 啊，你的紫姜多少 gram？ 我的紫姜啊，啊，紫姜二十 gram， 二十 gram 吗 ？OK， 二十三十就是了啦。OK， 那个红辣椒五条啊，鱼露那里可以买到？我不知道啊。鱼露今天晚上我会介绍啊，待会我会介绍，我说它这真的是很好的一个。今天 Facebook 有免费送星星啊，哦，难怪，难怪，谢谢来。来，谢谢支持啊！来，鱼露多少钱？我不知道啊。鱼露是晚上我会介绍啊，这一点我会介绍啊。冰泡上去，鱼露是29.9，它现在有 offer， 29.9有上一张一个 cash voucher，
好，待会我会跟大家分享。Janice Ng, thank you, 45个星来。陈慧，廖慧慧，谢谢你的那个45个星赏。来，下午好，分享了，来 ，thank you。还有我们夜郎鱼露啊，叫富国岛生产的产品是很出名，这是不错吧？这是提于富国岛的。富国岛以前是在越南，他们是在工厂的时候啊，他们的鱼露不能带出国了，外国了。啊，工厂的是啊，后来现在他们也就是民主国家了啊，就不同了了。OK， 啊，就啊把他们的那个产品上外了啊。来 ，Stella Tan, thank you 45个星 ，Kelly Fong, thank you 45个星。OK， 我们有这里一小片的一小片的。这是什么呀？啊，这个刚才我就是红鸟了它了。这是什么？这个就是麻辣酱。啊，布拉赞啊！三八嘛，三八要一定布拉赞啊。OK， 布拉赞他哪些烤过了？烤过了了啊，你可以炒它。苏冰 ，thank you 75个星。啊，梅林 ，thank you 45个星。来，陈玉梅啊，谢谢你75个星。来，目前有3148个。哇，这么多星啊 ！Richard Ong，thank you 45个星来。哇，来刚睡醒，不好意思，迟进来了。昨晚女儿一直闹啊，没有睡好啊。来，谢谢你啊 ，Candy 饭啊，进来啊。蒙叉叉都要给我们100颗星啊！来，表弟，你的夜郎鱼露几时有卖？等一下他会等一下我会卸出来一下啊、哦。这个很值得买。通常我们买了那些 plastic 啊，这个是瓶罐啊，那种其他的品牌呢，你倒出来的味道啊，这个就是它价钱是高了一点点，老实说啊，但是它的一个汤匙等于那边两汤匙啊。来，我只会煮杯面，今天我们也是煮杯面啊。啊，来，我们下油啊，热锅下油啊，下油。恩心弟 ，Thank you， 45个星。来，下午好，下午还不迟啊，我们第一道菜都没做出来啊。现在来，鸡旺七 ，OK， 50个星，不带了、哦，我们开二啊，我们就开二啊，不带是拉油一下就可以了啊。OK， 拉油啊。鸡旺 ，Thank you， 50个星 ，JoJo Lo 是75个星，谢谢来。哇，今天很多星、啊。3408颗了，来 ，Thank you very much， 来，爱死你们了，爱死你们了。Jenny Lim, thank you, 45颗星啊，这样子稍微拉油一下就可以了。拉油一下啊。YK Leon, 谢谢45颗星。那个青灰爽口爽料 ，thank you, 45颗星。OK, 现在我们要做的就是，好、啊，我们下去煎一下啊。来、啊，我们煎一下啊。好、啊，本来是要用 A 发热去烤一下的，当然是因为那烤炉机啊没办法了。好、啊，所以我什么都没有放啊。你要的就放一点薯粉下去咯。啊，但是我们没有炸，我们来煎一下，就是说不然的话油就浪费油啊，不要太多油啊。OK， 来少少油就是啊，我们煎一下。Y 一曼50个星，谢谢你。Y 一曼如果再给多50啊，总共100、啊。谢谢。Cat Chu， thank you 你的75个星，来谢谢你们，谢谢你们。Jesse Lam, thank you, 45颗星，谢谢你们、啊。谢谢，有请、啊。今天确诊人数啊，1575颗，1575，还是控制在1000多个人。Lily Chen, thank you, 45颗星，来灰 Y Hash， 谢谢你45颗星。Jenny Wong 45颗星，哎50颗星来，谢谢你。王一曼，哇，又再给50颗啊，谢谢你，谢谢你。江南叶。表弟越南现在还是共产党国家，共产党，在共产不懂啊！现在他们已经开始这些啊，表弟就是识少少了，兄弟啊 ，Ben Yun T，Thank you 50颗星了。他们开始像中国这样的，他们已经开放了，不是我说讲错，是开放了。来，青旺45颗星，谢谢你。Liu Miwa Thank you 45颗星。Pat Ling Thank you 45颗星，哇，你们很给。很赏脸呢，哇，很给力哦！啊，我们4000颗星油了，4000。哦，还没煮哎，一道菜还没煮，4000是吧？啊，谢谢你们，真的来，哎，动作快点。啊 ，Fairphone Thank you 45颗星来。啊，我们今天是最开心的啦。开心的啦，动作啊。陈菊红来，谢谢你75颗星来，欠你50颗星来，没关系啊。嗯。Casey Dan David Thank you 45颗星。OK， 煎好了，我们就把它拿上来啊。新英安 Thank you。那锅我们洗掉它啊。45颗星啊，来谢谢你们。哎，家庭式你可以这样煮哦，你不用去炸它哦。我们是煎啊，煎它，不然你炸的时候你油又很那个，每个说哎呀油不能用了。Anita Dan, thank you, 45颗星来。谢谢。Yung Pi Chu, 谢谢75颗星。微微45颗星，谢谢你啊。这袋我最爱啊，可是苏格兰很少看啊，看到啊，每次回国来一次啊。来回国来找表弟啊！来，阿祖不带你吃、啊。改天我有有那个旗舰店哦，你回国的时候可以来找我，再去用过。啊
煮个蛋给你吃啊。对，来。王外饼 ，Thank you， 45颗星啊。Maple 胖 ，Thank you， 75颗星啊。没有卡送不到心啊，只能送真心。哇，谢谢你。这个计划怎么讲？好。Madeline Chong， 谢谢你50颗星来，我今天念心经就好啊。啊，那个虾啊，你可以 remove 那个 shell 啊，容易吃啊，你可以把那个虾壳给去掉，也是可以啊。我们今天虾壳呢，就是留头和留尾啊，就是要靠要配、啊、配了那个。对，你看它有头有尾啊，这是中间靠不要去壳不好啦。不错啊，听中印 ，Thank you， 45颗星，谢谢你们。May Chuan 45颗星，谢谢来。Roslyn Ye， 哇，出来了50颗星来，谢谢。林冠信 ，Thank you， 45颗星，来，谢谢你们。我不会分享那个星啊，我送你真心啊，谢谢你。阿咩话，那个面帮我打开嚟，来6000吨的，来快点。耶，加油，等热锅啊。来等热锅啊。所以煮菜啊，你一定要热锅的啊，你不要说不粘锅，你也是要热锅了，热锅才放油哦。来看了，刚刚雨过天晴，现在卡的很啊。今天疫情多少？刚才有人分享了1500多吨啊，来热油了。May I ask are oyster sauce and fish sauce must fit in 鞋柜吗？不用啊，我们没有放鞋柜啊。我的酱料没有一个放鞋柜的、啊，全部放在外面的。OK， 这个是他做的那个辣椒，那个蒜米。蒜米。其实如果可以的话呢，你先。如果可以的话，牛仔这些啊，可以的话就是，蒜米啊、姜啊，跟那个葱头子另外搅啊，不要掺在一起搅，好、啊，因为你必须要先爆香它那边才能香，那是比较理想啦、啊。啊，建议你把那个辣椒分开搅、啊、啦，对，然后才下辣椒。没有卡怎么送星啊？爆星只有一个爱心啊！来，谢谢啊！天上的星星数不清啊，星星是多少钱呢、啊？1颗星4分马币啊！他们买啊，这样贵一点。好好好，听到表弟说你来找你，很开心啊！再送你星星100颗，哇，肯定哇啊，赏你呢。来，我们再加点油啊！来，我一定要下厨给你哦。哦，没有星星，我去年追到这里主星来追这个表弟做主星的。啊，今天的确诊人数是1575颗啊！来，帮忙好，谢谢，来，谢谢赖。我爆稍微爆到它香一下哦。如果你喜欢这道菜的话，你要更精准的话，请留守我们晚上啊，表弟会写那个斤两啊。我不会送星啊，我没有买过啊，但我只会有空就看啊，表弟煮菜来，你来就可以了。留守啊，表弟今天很像吗 ？Super Mario。Super Mario 啊。Super Mario 是青色人啊。没有了，蓝红衣的。蓝红衣啊。修清丽，谢谢你45颗星，来，我们要5000星了，谢谢你们。开胃的臭豆啊。来， okay, 这个是放虾米辣，虾米辣 ，A B 香吗？我们放两汤匙下去，两个汤匙的虾米辣，因为那个红辣椒大大条的，是不辣的啊。这个一放下去就是好料啊，是大好料啊，这个一点好料啊，来加一点油啊。我们的这个也是要放下去。OK， 这个是不辣酱来的，刚才它不辣酱几个汤，几个汤匙？没有，辣酱一小块而已的。一小块的不辣酱来烤一下啊。恩红 Team Thank you 45个大来。我们没有星啊，不过我们做追星啊，哇厉害！深夜厨房可以叫 banana cake 吗？可以慢慢来。banana cake 好像教过了啦。有教过没？banana cake 有教过了。教过没？啊，我没有记错的话，等一下问维拉克，好像没有啦。有没？我印象是有、哦。等一下你晚上你再问我一下、啊，晚上你再问我一下、啊。来，再加油啊！虾米辣哪里买来？你可以私信表弟啊，他会限定给你啊。我最喜欢吃臭豆啊，大家都喜爱吃啊。川先庆 ，Thank you， 45个star，来，谢谢你来。OK， 我们放水下去啊。来放热水。你要看到那个分量来放啊。看你的，哇，这个够力啊，呛啊！哇，这个够力啊！表嫂辣到咳嗽了，这里整个家都是辣椒味。来加入热水啊。啊，有教过了，对，本来那 case 有教过，我有印象啊。来，我记性极好。表弟，你的酱料很快就用完了，不必放冰箱了，除非你用的酱料啊。你弄到水分。啊，弄到水分，你要放鞋柜，或者是你真的是很久很久煮一次了，
可能是一两个月啊，心血来潮要煮一餐啊，啊那种你就要放雪柜啊。香蕉蛋糕做过了，对，我就是印象中有做过啊，来再加水啊。没加上。哇，呛到，眼泪都流了。那再来，五千十三颗星了，来谢谢啦。有做过 banana cake， 来谢谢来。这个是糖，两茶匙，两个茶匙的糖。还有旺菜，谢谢你50个星星 ，thank you，thank you， 来。送爱心来的，谢谢你们，来谢谢你们，还对你们时常来支持我们啊，来加热水啊。这个好料啊，这个你们要回去烹饪啊，要尝试煮这道啊。鱼露啊，来，这个应该是越南或泰国菜一定必须要放的，就是鱼露啊，放汤匙，放汤匙的鱼露，他们都是取代酱青的对吗？取代，对，他们取代酱青。我不会分享心，来不用紧，来看就好了。米奇不能吃这道辣椒臭豆啊，我可以偷偷量两块啦，我不能吃太多，怕辣啊，吃太多就很辣啊。来 ，tonight Vela teach what？ 他煮的是萝卜蛋糕啊，啊，用萝卜做的蛋糕，红萝卜蛋糕，红萝卜蛋糕、，carrot cake 啊，不是加阿萨姆水吗？这个没有加阿萨姆水啊，我们哇够力了，好辣，我也咳嗽了，哈哈，刚好你也在咳嗽，有一点影响到你会咳，我咳你就咳了，哈哈。来6200人来，谢谢你们支持啊，谢谢你收获啊，这么辣，比奇一定不敢吃了，来再三茶匙，哎，三茶匙，总共三茶匙的汤啊 ，OK， 再加汤啊，三茶匙的汤，完全还没放。糖你放下去的辣就没有这样了，我吃一点点可以了，不可以吃太多啦。哎，别得喊了。鱼露放多半能吃，总共鱼露多少？一汤匙。OK， 鱼露总共一个汤匙啊。表弟买了你的锅要一年了，我在 KL 啊，在 KL， 我在 SG， 不知几时还可以拿回来用啊。哦，你还没有拿到你的锅啊？还没有拿、啊。来，鸡精粉多少？半茶匙。半茶匙的鸡精粉啊！来，下午好，谢谢你们的守候额。来，我们这个把我们的虾，刚才是煎的那个虾，现在我们留头和留客啊，没有留尾啊，有头有尾的那个虾。哎，昨天我拿你的这个哦，锅来炒那个炒饭的时候啊，我扭到手哎。啊？那锅进很多锅很重一下，其实。来，我们的袋放进去了。来，我的锅重，你因为少，我左手没有力了。啊，我左手没有比较没有力啊。这个红色硅胶哪里买啊？你可以私信表弟啊，表弟有卖啊。啊，这个铲的这个铲啊，硅胶铲啊。表弟的 Shopee 也可以有，你可以直接去表弟 Shopee 找，或者是你们是表弟啊。来 ，Beyond Dan，Thank you 45个星星。鱼露好像有味精啊。你可以放半茶匙啊，对，我们放半茶匙啊，我看不会辣，因为不会辣，它糖放太多啊，所以不会辣、啊。如果你要辣的话，因为那个辣红辣椒，红辣椒是很大条的、啊，大条的红辣椒不辣了，除非你放芝麻椒了、啊、就完蛋了。对，那么小只是小米辣的辣味啊，它是有香辣香味啦，但是没有辣味啦，小米辣就有啦。我天天留守到底来，谢谢你。Oh, carrot cake, my favorite。晚上要支持哦。鱼露哪里买？你在网上会share出来啊，应该是上网可以买到了。来，味精对身体很好的，对呀、啊，取代盐啊，盐可以就放开那么多啊。这个锅真的很重啊，我昨天扭到手哎，我炒饭的时候，泡饭的时候啊，啊，看表弟泡饭，我也试一下泡饭啊，所以扭到手啊。你看多么没有用，不能做出工的人。所以这个虾的来。豆腐要过油可以吗？过水可以吗？什么？你那不代表过油，过水可以吗？可以啊，可以穿。可以啊，没问题。放点油去穿烫它一下。Carrot cake 很好吃啊，我在英国吃过啊。现在你可以自己做喽。嗯。来，这个就是我们的三爸啊，这个。三爸不带虾。很美食哦。嗯。别这样讲啊。好，等一下我们要看我们的鸡根啊，我们的鸡还有多久？还有没有？还没有。我要开灯是按这个声。还有4分钟啊！哇，你可以这样，
会黑吗？不会啊，你老花你看没有哦。讲一点，上色啊，上色就焦。其实它已经这个呢，也是四分钟了，已经三半。这个很猪细哦，这个。对，刚才那个是臭豆来的，没有错啊。给来，等一下我们看我们的鸡的成品啊。咖喱好吃哦，我喜欢吃三八不带乌冬。哎，很多人很喜欢吃三八的，那个三八配那个不带的嘞。其实你可以如果家里有生奶啊，放一点生奶下去也是。生奶，你可以放生奶啊。啊，就是另外一种味道了咯。啊，放一点生奶啊，或者椰浆啊，它变成那个，或者放那个炼奶也是可以啊。奶制品啊，你倒两三汤匙下去啊，它味道又不同了。没看到，好美啊！啊 ，I don't like but die 啊 ，but my husband like 啊，没有办法、哦，家庭主妇都是这样子了，老公喜欢什么都煮给他吃了，牺牲自己了。那个是因为爱啊。蔡玉琴，谢谢你的五十颗星，谢谢你真心掉星给表弟，谢谢啊。来，这里是掉花场，哎，不是掉星场啊，谢谢你们啊。巧克力柠檬蛋糕。好像没有做到啊！来，今天我做一个啊。米奇，你的功夫还不到家，不可以做表，不可以写表弟啊。今天走了。对，手脚都受伤了，怎么办？根本都不能做运动的人了。OK， 今天我们煮的颜色啊，六个颜色不同的颜色啊，你看。表弟米奇，我给你们爱啊，很多星星星星星，期待365天啊！来，这个是炒面的配料啊，来先介绍一下，有金瓜、芥丝啊。大葱丝、木耳丝、大葱丝、木耳丝、啊、木耳丝、红辣椒丝、红辣椒、芥丝、萝卜芥丝、啊，这个是青葱切、切条形啦，不是要丝的喽。还有我们准备的那个快熟面啊，即食面、方便面，这个是韩国的那个面啊。像那个韩国的那个粉呢？没有，不要，没有用，会不会很可惜哦？不会，除非你煮的会比这个韩国的那个面还好吃。肯定。OK， 表弟很有信心啊。他觉得他会煮的会比那个韩国的那个即食面还好吃啊！对，肯定啊，那个 very sure。哎，米奇为什么不用右手来泡啊？左手了吗 ？OK， 水滚啊，我们面下去了。来，我们烫面啊。嗯，我是用左手泡面，右手拿铲啊。哎，你的麦弄来。这道菜米奇很开胃哦，一定加饭啊！你那个不带啊，我吃不多了、啊。啊，看辣不辣，如果不怎么大辣的话，我就可以吞了啦，可以吃两碗饭对吧？今天没有饭吃，今天有包饭吗？啊，没有嘞，好像全部是煮面嘞，煮面没有饭啊，今天有煮面吗？没有饭吃，有鸡辣，有鸡肉吃。表弟会煮马里菜炒蛋吗？马里菜呢？好像炒过了吗？他有炒过啊，马里菜切成幼幼的、啊，请问那个锅用久了会黑黑的吗？会，一定会的、啊。以前不带很便宜，现在很贵啊。对啊，现在的菜是很贵啊。你别夹夹，到时候一定会要下厨啊。我真的是扭到，我没有骗你啊。到时候，哎呦，我手扭到不能做、哦。你看，还没有到的时候，那天说，哦，那天我扭到还没有好。哎，你那天吃我的炒饭，你觉得 OK 吗 ？OK， 还好。啊，你看，你看，啊。请问我做的白汤糕为什么干干的不好吃？谢谢。白汤糕你要问会红呢，因为我真的不懂啊，通常都是发酵的问题啊。一定做，谢谢你的45颗星星。Okay, 这个是什么牌子的面？啊，韩国牌子。韩国的牌子啊。你什么方便面都可以了啊，但是这个韩国面是比较硬身一点的、哦，对啊，韩国面是最好了，比较 Q 一点的，比较硬身一点的我就拿韩国面来做。OK， 也不用太多太过软啊。次数好像不能吃大葱，对啊，你可以不要放大葱啊。你可以拿掉啦，明天厨余你可以拿掉。来，这是什么牌子的面？这个是韩国面来的、啊，韩国面来的、啊。我们只是要它的面啊，不在意它的那个什么料啊。明年初一煮素吗？对，煮素啊。这个面这么少，怎么吃啊？我们有鸡啊，
你去卖价啦，卖价价，卖价价，卖价价啊！理由多过猪油啊！哈哈，接到这句话，理由多过猪油。有意思，有意思。王一曼，哇，又再给一百个星啊！王一曼真的是有心啊！太欣赏了，太欣赏你了啊！谢谢你欣赏他，我爱他。OK， 表弟爱你啊，所以你得心比较多啊。来，请问表弟的那个姜醋和姜的姜啊，有震过吗？姜醋的姜，姜醋里的姜有震过吗？姜醋里的姜，看那个。我不懂哦。姜酒啊。我不懂。我不大熟。你可以私信他。私信我，私信。来 ，May I know the oven brand 啊 ？For roast chicken。这个 brand 是表弟的 OEM 产品啊，我自己的产品来了，他的产品来的，记好了啦，颜色比较深啊，颜色比较深，因为糖的关系，为什么会焦了？过了半个小时了，刚才我们已经是几个，其实半小时过了，半小时过啊，他刚才烤两次啊，对，你刚才开始烤三分钟啊，今天又加多一个牛到手的借口啊 ，Miki 啊，我要跟你讲，我带伤上场啊，做错事都不可笑啊！OK， 我们这个我们要烤的，因为这个是金瓜是硬生的嘛，它不容易熟嘛，对，你要焖的，但是我们是炒干的，我们就不能扔酒，所以我们一定拉油给它熟一下。那切丝也不要切得太粗、哦。你今晚给鸡配酒了，来 ，Lam Cha Ying， Thank you 45颗星，来，谢谢刘美俏，谢谢你45颗星，韩国面 Q 糖 Q 糖哦，谢谢来。可以教煮担担面吗？担担面是什么来的？担担面是那个台湾。我们现在的金瓜切条啊，我们放入进去炸啊。表弟会煮福建欠担担面哦，欠炒煮翁菜辣椒吗？福建欠炒煮翁菜辣椒，好吗？有听过吗？翁菜。A B 查那个红菜就有了。OK， 来萝卜丝也放入进去来炸了，来。来，米奇3月24号与你有约，要好好照顾身体啊！来，别放弃。来，我几时说放过飞机啊？你们要我不要做这样感觉呢？我讲我领到手，啊，证明我是不能做出工，我没有讲我拒绝啊。刚才讲理由多什么？猪油，我又没有讲，因为我手扭到，我不要做，我没有讲过这句吗？我没有讲过啊。来，这个星星是你们弄了吗？为什么要送星星呢？这个是 Facebook 给的我们的方券啊，只要你直播超过更多个小时啊，那三次的让给我啊，好像连续要直播每一天呢、要2个星期啊，你就有这个方券啊，没有记错的话，应该是这样啊。When can cook bubble 啊，恰恰 bubble 恰恰，来要来了来，这个是属于拉油的对吗？对，就是炸，我是炸到它的这个，我炸到那个金瓜熟了，来我们等着你啊，来谢谢你等我啊，金瓜熟了，好，安利 thank you 45颗星。目前我们的星星有5500多颗了，来，谢谢你们，来，谢谢。来，现在是炒面啊，炒 Stella N Thank you 75颗星 ，Madam E Thank you 45颗星，来，嘴巴用米奇用嘴巴炒啊，不会扭到啊。Shen 沙皮啊，谢谢你的那个45颗星星，来。你蛋几粒？4粒。4个蛋啊 ，OK， 我们4粒蛋啊。来，米奇煮汤啊，一锅啊，容易啊。我还有个更容易啦。OK， 我们今天的，来，最重要是放饭酱啊。OK。米奇要用福建话来讲啊，理由多过猪肉油啊。我不会讲哎。来，直接拿4粒蛋来去煎了，来。哎，不好意思，我不懂买反天性啊，只会分享啊，我每天留守别别见怪，来，没有问题啊。有来就好啊，其实才365天啊，这个24号啊，这个月的24号啊。伯伯家家，你要等啊，表弟有一天会做伯伯家家的，你放心，我帮你吹啊，因为我也想喝啊。
表弟这道妙妙方便啊，妙炒方便面很特别啊，五颜六色像彩虹啊，应该叫彩虹面啊，可以啊，妙炒彩虹面，哇，不好意思啊，我是用三部手机来支持你的，哇，一部手机有问题，好像只能用两部了，哇，谢谢你啊。What sauce is that？ 七彩面啊。OK， 我们是会用这个招牌拌饭酱啊 ，Signature Sauce for Rice， 这个是 Hardy 的牌子来的，海天的牌子啊。今天表弟还有煮冬瓜，真的啊，没有了，来。How much is the oven, please？ 1388啊，它有12个配件啊，目前为止啊是最便宜的、啊。找不到了，这位这样的 quality，、啊、这样的配件，十二个配件呢、啊，全部是304白杠的配件啊，304白杠、啊，是找不到这个价钱的。米奇三叶的时候全煮蛋啊。哎、啊，刚才写少一个字，叫附件芡粉果炒冬菜，可以吗？粉个。来，我们大葱啊，还有青葱头啊，放入进去爆香煎。然后还有放那个木耳啊，放在那蛋上面的了。刚刚煎的蛋。木耳要穿烫水啊。穿烫啊，木耳我们已经穿烫好了。今天有炸弹吗？没有啊。来，你去天天吃蛋啊。要炸弹会给人家骂了。来，这个是棒棒酱啊。三汤匙。三个汤匙的棒棒酱。先点完了，酱放酱油了。OK， 三汤匙的棒棒酱啊，总共多少？一对。三个半汤匙。三个汤匙半啊。OK， where do you buy the oven here？PM our page 啊，这里啊，我们这里啊，好不好？用 make game， thank you， 45颗星，来把所有材料套入进去的。表弟可以煮肘拉面吗？肘拉面煮过了，我的肘拉面很美啊，他的肘拉面好吃啊。来把面放入进去，来泡一泡、啊。肘拉面也是我其中一个蛮骄傲的一道菜啊。来，有寄在新加坡吗？有，没问题啊。表弟，你的鸡焦了，来，等一下我们再看一下，到底焦成怎么样、啊？它外面是它变酱了，你烤它变是焦了。它、啊、这如果是应该叫青葱段啊，对啊，青葱段。拌饭酱我煎豆干三层肉焖很好吃啊。呀呀，拌饭酱是很神奇的一个酱。下次可以煮拆雕个啊，拆雕个你会吗？拆雕柜啊，拆雕柜。那天我买了一罐海天的黄豆酱，好吃啊，比别的牌子啊，这个牌子没有那么咸啊。哎，米奇，表弟有表嫂做助理啊，当天谁是你的助理啊？表弟啊，我是他的助理啊咯。啊，我叫慧红抓手机啦。啊，我怕表弟啊，他抓不到手机啦。啊，他们摇来摇去啦，等一下大家都头晕啦。啊哈哈！哈哈！那个，哎呦 ，Where to buy the sauce 啊？啊，我们每逢星期二和星期五啊，10:30会有一个直播是卖 sauce 啊，我们会拎在这里。来，老抽定啦。黑酱油多少？半个汤匙的黑酱油啊。没有的话，你可以去 Shopee 买那个海天的酱料啊。Shopee 的海天酱料，你可以打它的商号生店啊 ，SENGTIEN。如果你是我们西马的朋友的话 ，SENGTIEN 生店999三个九啊。来，米奇，你又要假假的。来，我们25号见啊，24号啊，不是25啊，24号啊。OK， 不要25号来看我啊，我是没有下厨的、啊。I can show your signature sauce, sure. Where is your signature sauce? 来拆给大家，他那个快丢了啦。继续新加坡，我们要怎样跟你买？你汇钱进来就可以了啦。你DM我们，你私信他。OK，、啊、这样子去看啊，这样子可以看。啊，这样子啦，这个棒棒酱你可以 screenshot 啦。3, 2, 1。来，米奇直播就好啊，不用煮啊，我也是这样觉得啊，还是答应大家，我一定会煮啊。来，加入热水啊，来，海天酱料已经卸出那个另外了，你可以看啊，我拼在这里了啦。啊，西马的就999，沙龙叶就666啊，新加坡的就在新加坡的 Shopee 啊，996啊，哪吒大也有啊。你家隔壁要卖吗？我搬过去住啊，天天去你家，可以啊，放东西欢迎你啊。做你家小孩吃什么？有包粥啊，今天。有粥。Signature sauce spicy yes， 微辣，猫 spicy， 少少的啊，少少的辣啊。很高兴24号可以看米奇啊。来，24号你想好要煮什么了？好期待。哎，我会煮一个炒饭啊，很简单的啦。哇，你意想不到啊，我炒饭好料啊，简单到啊。
你们都会啊。表弟可以回答我吗？刚才你问那个赤粉个啊，我很喜欢这道菜，但不会煮啊。我还不大知道那个什么来的。他要去找一下，你可以私信他吗？来，酱青多少？一汤匙，一个汤匙的酱青啊。啊，撒一点点。OK， 我们最后要放一点。没有棒棒酱，可以用什么酱来代替啊？你可以炒豆酱也是可以。啊，豆酱也可以啊。但是棒棒酱很特别的啊。啊，阿东咪、阿咪、艾米啊 ，Thank you 啊，谢谢你的50个心。来，你放什么？鸡精粉。一茶匙。一个茶匙的鸡精粉啊。Miki， 你还欠我一个签名啊，表弟的食谱啊，表弟亲笔签名了、啊、，Miki 很多支持者，哎，不要这样呢，我的不怎么值钱啊，来加一点热水啊。面还有蛮硬一身。啊，面还是很硬啊，是不是很后悔炒快熟面了呢？不会，啊，表弟的，因为这个韩国面比较硬，真的啊。表弟的炒面是一流啦。你可以啊！哇，这个够粗哦，年轻葱条。你可以找幼一点的吗？胡椒粉撒上去。来撒一点胡椒粉，还有青葱条啊！一粒蛋白搞，来一粒蛋白饭搞定。哇，炒饭可以挑战安哥罗这，我看他都不要挑战我，他看我炒饭了，哎，算了啦，这条。来，请留守啊，等一下看那个鸡啊，到底成功还是失败呢？成也这个鸡啊，败也这个鸡啊，这个面啊要酱炒很好吃啊、哦。期待米奇的出现啊！表弟煮面总是让人流口水啊、这个真的好吃啊，真的比韩国面更韩国面呢、啊。我的意思是说，韩国面本身都好吃了啦，还比韩国面的韩国面啊，就是比韩国面更好吃啊。米奇，海天的苹果醋来的吗？应该来的。来了来了来了，我有收到两箱苹果醋了，我们还喝剩半箱吧，几块啊？还有啊，这里跟大家分享，通告给大家的哦，那些摇的哈，有送到海鲜，海天有50份那个酱料，礼品50份，其中有6份还没有来 game 的，6个没有来 game 嘛，那么有的已经海天，我今天问他，他寄了一大部分出去了，还有小部分的还没有寄，为什么？他少了一样叫蚝油啊，因为过年的时候蚝油太多了啊，就是很多人买了蚝油，还用蚝油不够啊，所以稍微等一下啊，如果你还没有收到大东方寄出去的礼品的话，稍微等一下， okay, 因为海天那边少了一个蚝油，炒 instant 面啊，那大陆口味的方便面啊，安哥令的方便面啊 ，Miki 要亮相了，我会叫多了一点的朋友来支持你啦，表弟也要叫啊，请表弟，请问 instant。卤的啊，用水煮过后要加油吗？啊，你可以放一点油，你可以放点油，刚才你放一点油更好了，它比较不会连在一起。你上的时候不会连在一起。好像我们有时煮那个意大利面啊，川烫意大利面吧，我们也放点水下去。哎，米奇终于可以看到你了，太高兴了！哇，不要太高兴呢，我怕让你失望哎，当天。哎 ，KS Now，Thank you 你的45个星来。他们的，谢谢你95颗星来，我不会差啦啊。有我没有学过表弟的菜啊，我自己创出来的菜也行啊。期待你们，期待都剪掉了，各位来，不需要期待了来、啊。又是黑乌乌的面啊，哦哦的面啊。就是因为当黑酱油炒面啊，很香的嘛，你就是要黑酱油。来，米奇，你到时候会煮蛋炒饭吗？来，我没有煮蛋炒饭啊。我是普通炒饭吧，什么配料都没有了。所以这个我已经学会了，以后用牙签了。香港好像没有这个棒棒酱啊，我如果用黄豆酱 SO 酱来代替可以吗？可以了，你要都没有问题啊，可以的 ，SO 酱也都可以的。来，为什么会这样子浇？是不是你拿出来再放过？它有糖分，它有糖分啊。因为这个要腌比较糖哦。如果可以的话呢，这个是我是想到我那天做了那个沙爹鸡肉，很好吃。腌的腌法很长，我也知道，沙爹可以用我就想到，斑斓鸡，那个味道也可以煮关斑斓鸡的，因为斑斓鸡想到斑斓鸡想到烤香，这么我可以拿一整只鸡来烤一下啊 ，OK 顺道跟我们的粉丝们买那个对了，那些买 A Buyer 的那粉丝们啊，我们现在我们有一个竞赛啊，大家可以用一些。Air Fryer 煮出来的这些食物，对，然后呈现给大家，呈现出来在我们的 VDI Signature Group 里面，Officer Group 里面，就是可以给到呈现你的作品啊，
那么我们有高达3000块的奖品啊，会送出去啊，送出去啊，大家可以去注留一下。来 ，How to blame？ 你是说那个酱料是吗？啊，你可以私信表弟啊。你如果有摇到的时候哦，你有拿到，但是你没有去 register 公司有一个 email 给你啊，如果没有去，就是没有回来。拌饭酱为什么会酸啊？酸就坏了的。酸就坏了啦。嗯，酸就是。你是有放其他的材料吗？没有，你私信表弟啊。3月24号，大马红人来的，加油！哎，我不是啊，表弟才是啊。啊。你不要不要，那最后点哎。为什么棒棒酱没有运来美国英国呢？啊，你要问那边的商人啊。哎，棒棒酱啊，只是一粒鸡蛋啊。两汤匙棒棒酱可以吃一碗。有 product can buy from supermarket， 你不是所有的 supermarket 有卖啊，有指定的啊。但如果你蛮难找一下，其实你要上网找啊。OK， 就拿出来这个要小心啊，这个会不见掉的啊。用什么牌子的面？我们是用韩国面啊。韩国面。请问面要炒多久才好吃？炒到它有那个。OK， 炒到入味。入味。入味。为什么我放水？我穿烫的时候不要穿过笼，不要给它太绵。OK。好，那么炒的时候放一点水，慢慢吸进去，吸进去，慢慢吸进去。OK。来，请问表弟要炒多久才好？哎，问了。哎 ，Tommy Amy， thank you 50颗星啦，看了都流口水啊！哇，美味可口的方便面。这个是好吃啊，这个是香啊，这个是姜香。来，除了炒面还可以能煮什么好吃的？除了棒棒酱，除了炒面，你是配饭也可以啊。啊，配饭炒炒面，来炒那个。炒豆腐啊，豆腐来焖豆腐啊，炒鸡肉片也行 啊，炒那个菜啊，哇，炒啊，这只很像哈基盖啊，哈基盖啊，真的是哈色的。可以看韩国面的 package 吗？丢了吗？有那个包装吗？给大家。那边有，橱里面还有包啊。你买最便宜的韩国面就可以了。啊，烧焦的，哈哈哈。它是皮 OK 的。啊，皮 OK 啦。因为这个是那个。属于沙爹的，沙爹的味道的。我们是买这个牌子的啦，我们的料拿掉了啦，我们是只是用面包，所以你找最便宜的就可以了啦。OK。好。还想到 Mickey 炒饭可以去。放乱乱炒，名字可能放上。米奇下厨那天人数可能会飙升，未必啊。要登报纸一下。物极必反啊，不可能啊。啊，登报纸了、不用登报纸了，登我们来看我出手是吧？不用啦，英国没有代理啊。英国应该是有啊，我不知道他的是这样、啊。他的酱料全世界60个国家。已经传在六十个国家。棒棒酱为什么带酸？你要看一下你的那个是不是有没有过期啊，或者是你看你煮什么啊？你可以私信表弟吗？好，期待林光荣大米奇啊明星到来，这个鸡啊，如果烟酒好像阿亚马斯啊，烟酒了更理想。你可以研究一点啊，啊，你是表层放糖是吧？它的表层它放糖啊，所以它我放12汤匙的糖啊，所以会焦。12汤匙的糖啊，12茶匙的。12茶匙。你其实你是一个聪明仔啊，有自己的菜啊，扮猪吃老虎啊，我知道给粉丝一个惊喜啊，真的不会啊，不要太期待啦，真正的普通话，真的很普通话，而且我煮菜也是很快一下。你煮什么？你下完厨了，就没有人要看你了。We are lucky 啊 ，California have that sauce in supermarket， 卖2.99块啊 ，USD 呢？鸡好像那土蜜糖好吃啊，都行啊。英国有卖海天酱料有啊。鸡有加什么料啊、你要看那个重播，或者是你在等我们的。精养处啊，米奇，请问24号之后还会有煮吗？有，没问题啊，还在继续煮啊。我们已经申请，我们也是每一天都有煮。我们申请的那个部门快，我已经跟他讲，我申请的时候我讲，我们已经煮了351天，那时候我申请的时候，
OK， 他叫我回信息嘛，讲我可以 more detail on 你们的那个节目吗？说希望可以拿到啊，世界纪录啊啊 ，Guinness World Record。Guinness World， OK。来，米奇煮两道菜，表弟煮一道啊，就比较没有压力啊，放轻松。谢谢谢谢，来。感恩表弟和米奇无私的分享，你付出啊！来，第一道来，来，这个就是三八不带虾，那没有干的生，它就水分就流出来了。嗯 ，OK， 那、这个、是我们的面，这个是我们今天要呈现给大家的。Andy，谢谢你一百颗星，来，我们已经6000颗了，谢谢你们。这个没有啊、我们没有放任何肉类或者什么、啊。但是可以炒得很好吃，对啊，因为那个拌番酱的啊，拌番酱的味道作怪啊。啊，这个是给大家呈现一下啊，主要目的是会有点焦了，但是它的焦还可以接受啦。啊，皮可以不要，你的皮可以拔掉了，因为皮你是吃那个，因为它是放糖啊，才会烤到焦啦。啊，带一点焦了啊。好，主要目的今天我做这个这个烤鸡，主要目的两个目的啦。第一个是我是想到。那一天的我煮的那个沙爹鸡很香很好，那么我就这样的话，我就把那沙爹鸡的这个调味，我就放在这个斑斓鸡，变成这个鸡肉有斑斓味，又有沙爹的酱的一个沙爹的一个黄姜味啊，那么就一个可以配搭在一起，那么同时也是带给我的很多买让我 air fryer 的那个粉丝们，给他看到其实鸡可以在里面烤的。好，只要你架好来就可以了。好，那么我让另外一个半只鸡，我会收上来，腌菜收上来，我会在应该是拜一的时候再烤肉一次，叫大家叫一些我们的粉丝如何应用这个 air fryer，我会再拜一，所以我们尽量会在很短的，尽可能在未来的一些主食里面，我们尽量用 air fryer， 好像想我用 air fryer 来烤，就是来 air fryer 来炸，好，不要那边煎嘛，嗯。就尽量用这个，因为已经可以让我们省很多时间，又清洁不会很多油。嗯。啊，这个是主要目的是这样。好。啊，最后还是谢谢大家的点赞分享，给我今天很多很多的欣赏。对。谢谢大家。6000颗星呢。哇，真的不错啊，6颗星啊，啊，真的很感谢。那么也要留一点给深夜厨房的大妹小妹。啊，谢谢你们了、啊，真的。啊，今晚有萝卜。萝卜蛋糕了，萝卜羹啊，你可以看一下萝卜。刚来吃了。不错啊，这个点麦弄都好吃的。刚刚吃了了，这个羹是好吃的，它的质感。好，谢谢来。谢谢大家的分享点赞，我们今天晚上深夜厨房11:30，来准时见，拜。